挺悠闲的，应该是了却了心事就放松了下来。迎狼带路，他们也没有再进过城，走的都是小路。他们走小道也挺好的，路上打打猎，采点野菜，下雨了就进山找找蘑菇，巴适得很。就是吧，你越舒心，途中就总会有人跳出来添堵。就像前面这座江湖侠士打扮的一男一女，男的看上去倒是挺正常的，他怎么在这女的身上看到了脑残霸总的影子？说吧，多少银子买你们的骡车？父女俩用一种看神经病的眼神看他。阿荣，前面城镇不远，我们自己走过去也费不了多少时间。一步路我也不想走，我就要坐车。你去买下他们的车，我不缺银子。男人没有听女人的话，他尴尬地跟父女俩道歉。实在是抱歉，我未婚妻从小被家里人宠坏了，她并无恶